我的年纪较大吼，所以应该就是讲，有通感恩的代志哦，足好做足做吼。会使讲我会从来美国，会当来到美国，而且来到教会，而且受洗礼，而且受奉，所以我的家庭伫遮拢受到人的照顾，所以我会当感谢的吼是非常的多。所以今仔日特别要感谢的是讲，因为我有一个舍酒礼，是一个叫做 Lamber，L-A-M-B-A-R， neurosurgery。这个是老人的，这个我是脊椎第50、第40到第50有突出，搁有我所以是经过足痛的了治疗，今仔日有较好啊，会使运动，会当行路，我毋免用瓦克，嘛无免下表，所以这是非常的。真感谢吼！当然，咱教会为着我这可能要手术，还是讲为着我开始咧听，咱教会周报还是咱教会的会友拢甲我帮赞咯。所以有祈祷有电话吼，所以我感谢讲，这是这个听的家庭吼。伫遮徛起吼，就非常感谢吼。这个我开始去有开始治疗了吼，咱科团打电话时常有分享吼，伊甲讲我顶礼拜我嘛有讲啦吼，伊讲我。这个经济福利吼，就是4篇40啦，篇第1章吼。我想讲这介重要，就是讲今仔日我出来做见证的结论嘛是这章安尼吼。所以我感觉即阵我读大家听，希望讲这章也当做咱基督徒，无论伫什么境遇，你感恩的这个。会经赞。上帝是咱的必然所甲的标，是咱患难中随时的帮助。这个经赞，我相信。无论安怎，什么境遇，咱都会当做一个咱生活甲上帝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凭据啦吼。我除了感谢上帝以外呢，搁感谢咱教会这牧长甲这主来这以外呢，我特别在感谢我太太。我太太，我这艰苦的时阵，伊无年无日吼，搁另外吼，我感觉吼，这个好佳在我伫这个台湾的社团吼，这观念袂歹，所以我也捌真侪这医生吼。所以有一个医生就是我请伊来咱教会演讲呢，咱微婷医师吼，我足疼艰苦毋知影要安怎办的时，我敲电话我讲，微婷啊，你若嘛甲介绍一下，看我到底这个情形要安怎吼？伊讲我甲你介绍一个凯撒的医生吼，伊是。physical therapy 退休的医生，伊应该会当甲你
讲你应该安怎吼？啊，我就是咱敲去吼，敲去吼，敲去，伊甲介绍迄个医生吼，是叫做龚生田医师啦。伊是离开出来，暂时开出来退休的 physical therapy 的医生。啊，我阵仔差不多摕来去找伊，摕我的 MRI 去互伊看。啊，伊讲吼，这个你个讲，你这暗免手术啦。讲迄个 report 讲我毋免手术，啊，所以讲介绍我去做 physical therapy， 哇，伊人有人听，人有人听，哇，要死了，就会那个。啊了，伊甲讲，经过头2个月咯，我已经就开始咧听。啊了，伊叫我去灸，我又灸2个月。啊了，我讲袂使啊，我都咧听。啊，伊讲安尼毋对，我马上介绍去迄个开始的 neurosurgery 的医生 ，Dr. Brad，Dr. Brad， 你这名爱记得 ，B-R-A-R-A。印度的医生，啊，伊是讲，甲看看，我马上甲你定迄个开刀的日子，定偌久呢？2个月以后呢？2个月来60天啊，我继续搁60天定我才当时你听，当时你就，哇，迄足艰苦啦。啊，但是就无法度啊，我出来迄个迄个别个开出来伊病啦吼，有迄个San Diego， 吼，啊，搁是迄个安尼，这 Lakewood， 伊啊，搁是你们甚至 USC 哦，我去问哦，结果拢讲无迄个。schedule 人互你，就是讲我是9月11，6月去 get appointment， 你后9月11才摕到讲要开刀的 appointment。啊，但是我去带这其他的病，拢总无较早。啊，这表示啥呢？这表示讲这个病呢，需要开刀的患者呢，足多。啊！我想讲吼，我会因为迄个这是老人吼 ，you are younger, so you don't have that problem. Maybe in the near future you still don't need it. But like the older one, like me, almost 75 years old. You got to be very careful. If you have this kind of symptom, you have to get你就爱去我去摕你的 MRI， 去互这医生吼，紧甲你检查，看你点时常好开刀啦，唔免惊痛，你种，他说那样是怎讲？甲你数麻车，你开刀了后袂痛，啊等你好，你精神的时阵，拢代志拢煞啊，所以。因为这个医生真少，这个病患者哪来哪多，所以你若有这个病，你就赶紧去 MRI 摕去互你的医生看，看讲要安怎迄个有一个明确的OK 因为这个痛脊椎会痛开刀。迄是少，咱台湾人吼，伫台湾，以前老遐逐个嘛惊到要死，伊讲吼，拢无成功诶，足侪70%以上袂成功，袂成功诶意思是啥？就是你会变衰咧，你袂好会变衰，所以逐个嘛惊。其实咧，我去找我迄Dr. Brad， 伊。interview 的时，一般 interview 的时，伊就讲I guarantee you 98% will be okay. You don't need to worry. 哇，我有说。
这么自信啊！我讲伊这么自信，我嘛这么自信啊！所以我是感觉讲，well, then we are lucky to have the facility and the knowledge of the new surgery technical. So we have to be, we are very lucky and thank God. And so 今日是感恩节，特别感谢美国有这个足先进的技术，所以我嘛另外去问台湾的医生啊，台湾的医生讲好真好，但是我这个王医师甲我讲，台湾的医生拢直接学了转去的啦，所以你若要手术，就爱手术，唔通走到你台湾。OK， 所以 we are lucky to stay in this country。所以安尼就只甲大家感谢吼，我今仔日有这个机会伫咧这个教会，还佫有这个机会，我艰苦的代志，艰苦的事情吼，我即摆拢差不多袂好。难怪你若是讲，我就想讲我来 best， 我来 what to do。我即摆好势好势，我来 what to do next。我就袂晓想咧，但是我感觉台湾即阵无定就 I can be there and do something. Taiwan need a change, really need a change, and I am very interested to get involved. Really, I'm very old in age, but spiritually I'm still young. OK， 等一下。感謝啊，點樣啊？得嚟聲啦，或者點樣？